辣肘子，啊，猪皮真香。牛窝骨，这是露骨的一面，这块是个窝油，这边其他都是筋啊，这是个筋皮儿。这块窝油自带的啊，特别香，一点都不腻，这个窝油，都是筋啊。上面是层筋皮儿，生的时候看像个肥油，可不是啊。进化。哇，太香了，呵。实物实拍哈，这是我炖出来的牛排骨，看，这都是肋条骨哈，扒下来之后都有肉啊，一会儿来吃。带着小里脊，肋条肉，这都是夹缝肉，香着呢。热，肋条肉，这个肉啊，带着雪花，口感嘎嫩。就炖一锅麻辣排骨锅，涮点菜，香拽了，你看。牛排骨的原版原型，你看我割的话都是顺条割的，这个肉是不少啊，看都是肋条肉，这不小肋排吗？哎呀，压的没弄烂火。带着里脊，撕下来，就是纯肋条肉，这个炖锅太香了，带个底座有点热，掰开以后都是夹缝肉，我乐意吃肥的。哎呀，太香了。